文千万字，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字。古早人讲吉凶生有调，都希望会当逢凶化吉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就是凶，好用凶第一条。凶代表是无吉利的，咱讲是凶调。另外，若是歹年当无啥修成，古早讲是凶年。还佫有一个较特别的意思，代表是善且无钱的意思，咱讲是善凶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善凶人，善凶头前讲到就是善且，若善凶人意思就是善且人。第二个词读做凶神恶煞，字面的意思是讲一个人做歹，亲像是恶神恶魔同款，就是讲一个人做恶做毒，或者是真歹的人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甲做伙。比如讲，这个人伫在地是出名的凶神恶煞，对人歹蹭蹭，也毋过大家拢唔知影，伊是刀仔喙豆腐心，私家的拢会帮助善凶人，是敢若较歹看面尔尔，喙歹心肝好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读做凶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